走吧，不要去。小蛋，你慢一点。你们先走，慢慢走。慢慢走，走不上了。刚吃饱。刚吃饱。对啊，刚吃饱啊。啊，如果走太快，明天哦，伤到明天就完了。慢慢的。因为你明。慢慢来了。慢慢的。对啊。走多少算多少。明天还要走三个小时、四个小时的路。夕阳哦，在哪里看都一样，台湾也有夕阳，都一个太阳啊。当然同一个太阳。